你知道吗？有些过敏源真的是你想都没想过。我们诊所就遇过一位病人对咖啡里的奶精过敏，一喝就肚子痛，整整困扰10多年，都以为是自己的肠胃问题。还有病人对芒果过敏，每次吃就全身起红疹发痒，小时候家人不清楚，每次过敏打针后还偷偷奖励他吃一点芒果，结果就循环起来了。更严重的案例是对退烧药过敏，一位小朋友小时候发烧，服药后出现高烧和呼吸急促，紧急送医，幸好及时处理。除了这些小众过敏之外呢，生活中很多我们以为习以为常的不适，其实也可能是过敏信号。打扫房间，连续打喷嚏、流鼻涕，别总以为是灰尘呛的，你很可能是对尘螨过敏。吃海鲜就身上发痒、起红疹，很大概率就是海鲜过敏。很多困扰你多年的小毛病，幕后黑手可能就是你从未注意过的过敏源。便宜诊所提供专业过敏源测试，一次检查就能清楚了解身体的敏感来源，别再靠猜测，让身体真正远离过敏。假如有任何的问题，请留言给我们。